也刮起了强风。我们把情况交给记者王淑红。 好的，主播，各位观众，目前我们所在的地方是屏东垦丁的南湾。目前可以看到，在南湾这里呢，刮起了一阵阵的强风，上头的树叶啊，不断是剧烈的摆荡。但相对于上头的树叶呢，在海面上是相对比较平稳的。但是有许多一些水上活动、生态工具都是已经固定好绑在海面上，而在台子上呢，则是有一些像是救生衣等等东西呢，都是用大石头固定压在地上，就怕等等一阵强风刮过来，生材工具恐怕都会被吹跑报销哦。那在今天的话呢，目前垦丁南湾是还没有插上红旗，因此呢，有部分的民众呢是趁着早上吃完早餐下来散步，但是海巡还是善意的上前提醒不要下水，也以免发生危险。来听一下稍早的访问。因为台风的关系，肯定不能下去玩水，会不会觉得有点可惜啊？不会，下次还可以再来，下次还有机会可以再来。对，是。那昨天晚上睡在车上还好吗？还好。也有民众呢是特地提前一天来到垦丁，而且还是睡在车上，等一下下午才要去饭店 check in， 就希望说能够提早一天来，因为他们也预估说这次台风或许可能会带来影响，因此没有提早先订房，想说来看看现场状况之后呢，再决定要不要住。而随着现在的风势呢也越来越强，而且雨呢是一阵一阵，中央气象局也提醒说，自己的最大的阵风可能会达到了10级，民众外出也要特别的小心。以上是来自垦丁的现场情况，时间镜头交还棚内主播。